喂，你这人怎么回事啊？我看你占我车位好几回了。车位本身不就是让人停车的吗？那你倒是给我停个汽车呀，停个自行车算怎么回事啊？那怎么自行车不是车吗？别废话，赶紧下来把你车推走。哎，行了，知道了。你可以把车推走了，我爸回来了，我先走了。同学，留一下，有一个社会实践活动需要班集体一起参加。老师，我请假，我妹妹拉肚子了，我得回去照顾她。这次活动呢，是让大家去做模特。做模特，我可以。你不是要回去照顾你妹妹吗？拉肚子他就多喝热水，我去有啥用？课程排得很满，学校还不允许搞活动。按理来说，这个时候我得以亲情为重。好不容易有次实践活动，学习多心痛。说实话，我不在乎什么活动不活动，因为啥呢？主要这活动的初衷也不错，但为了不辜负你的好意，能有新收获。再说我肤白貌美，大长腿，这哪能错过？你这种积极的精神让老师很感动。我信你个鬼！爸妈，我吃好了，那你就把桌子收拾一下，顺便把碗也洗了啊。你自言自语的样子可真逗。冷冷的冰雨在脸上胡乱的